好，我们现在跟旁边的人说，年轻人，今天晚上上帝要对你说话。年轻人。好，那其实我今天想要来跟大家分享，就是，关于成为对的人。其实这句话是对那些去访谈的人来说，应该都不陌生。因为其实到那边牧师就跟我们每一个人说，其实我们每一个人最重要的就是要成为对的人。那其实对我来说，在这次访谈的过程当中呢，对我来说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是我大大的被圣灵充满，而且我领受了人生的意象。那其实我和大部分的人一样，当然我都有先写好一些祷告的事项啊，然后到韩国。那其实一到那边我就知道说，我来这边只为了2件事情。第一件就是我希望可以被圣灵充满，第二件就是我希望可以领受到人生的意象。后来当我回来之后，我开始回想，其实在我在访谈那边的所有经历，其实都很奇妙。因为上帝在那边让我经历的所有一切，其实都只为了一个完整的计划，就是要让我成为那个对的人。那其实刚到韩国的时候，我其实很难进入状况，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在祷告的时候，一直觉得好像我跟上帝之间有距离。一直到第一次去祷告洞，我在祷告的当中，圣灵就提醒我，我要在他面前悔改。然后于是我就在上帝面前，就是把可能这好一阵子以来，我觉得一些不讨神喜悦的事情，我就交托在神的面前。然后当我这么做的时候，很奇妙的，圣灵就大大的充满我。那应该是我，因为其实我是某种程度上来讲，也算是蛮老的基督徒了。我大概小学4年级就去教会。当然那次的充满是我前所未有的充满，就是圣灵大大的充满我，让我放声大哭。然后我开始祷告，祷告到我其实不是凭着我自己的意识祷告，完全是圣灵带着我祷告。在那个祷告的过程当中，上帝又让我看到我的家庭被恢复，因为我父亲还没信主，然后让我看到说，其实我父亲信主就是家庭恢复的第一个关键。那我就很感谢神，我就继续跟随圣灵的祷告。那其实我已经觉得说，哇，这第一次圣灵的充满对我来讲已经是非常宝贵。我没想到接下来还有更精彩的在后头。结果到第2天晚上，在那个培灵会之后，牧师就是有呼召说要上台被按手祷告，我就上去给牧师祷告。祷告完之后，我下台之后我就跪在台下。当我跪在台下的时候，其实那时候我也是痛哭流涕。那时候上帝就让我看到一个画面，就是上帝他的那个十字架的荣耀，他就让我看到那个十字架的荣耀，还有那个十字架的伟大和那个尊荣。然后我就完全的降服在那个十字架面前，那种荣耀真的是一种难以言喻的荣耀，就像前面可能佩奇也有分享，就有一种荣耀是大到你觉得你自己好像没办法站立在那个东西面前。那时候我跪在地板上，我想要把我自己的头抬起来，但是每次当我想要把我的头抬起来的时候呢，我就被压得更低，然后我就哭得越惨。这时候其实圣灵就给我一个提醒，他告诉我说，其实我们的上帝是何等的伟大，其实我